姨姨们天天看贝贝喝奶，其实贝贝猫粮也是一口没少吃啊。这妥妥的1.8米大高个子，肉肉很结实，这都多亏了4季部落猫粮，开袋就是满满的肉香味，一口就能吃到3种肉，小猫都迫不及待了。每颗猫粮都裹满了肌肉蓉，富含益生元，对肠胃也很友好。PP 送检，品质安全有保障，零色素、零香精、零防腐剂，吃起来更放心。吃完猫粮再喝点奶顺一顺，贝贝这小日子可真舒服啊。